等到这一天了。希望今天的惊喜他会喜欢，然后一定要成功。还要再讲什么？太短是不是？就是等一下求婚其实只有一小段时间，但是真的花了很多时间啊，然后花了很多精神在准备这一次的求婚。那希望今天的求婚可以一切顺利。虽然说今天不是我求婚了，可是我比他更紧张啊，因为我怕如果等一下他都不愿意，就尴尬了。我想应该不会啦，多生几个小包包出来造福世间吧。就是我们在这里已经等了大概快1个小时了吧，然后希望今天呱呱呢可以求婚成功，我们要当花童。看你这样情海奔波这么多年，今天可能会有结果了，祝你一次成功，加油！我希望说，今天的求婚可以一次成功。那也祝福你们2个未来可以长长久久。我真的很感动。刚就是在这一切发生之前，我一定觉得你是一个好男人，可是你遇不到好女人。所以我这次希望你结婚了、订婚了，记得要幸福。It's a beautiful night. We're looking for something dumb to do. Hey baby, I think I wanna marry you. Is it the look in your eyes, or is it this dancing juice? Who cares, baby? I think I wanna marry you. 我好紧张啊！喜欢你是一件奇妙的事。老婆，我今天特别跳在新子方亭跟你求婚，是想要表达我的心意，表达我的用心，也是表达我对你的重视。也许惊喜跟感动只有短短几分钟的呈现，但是我相信会是我足够的诚意。对，然后我很开心能够在人海之中可以遇见你，认识你，就像雨过天晴的彩虹，幸福不灭是因为有你。我能够做的不多，但是我会把我能做的都做给你。我不是最好的，但是我会尽力做到最好。
老婆，请你嫁给我好吗？你没有讲，我不能走。好，我愿意。我愿在众人面前向你许下爱的承诺，今后不论贫穷与疾病，我愿不离不弃的陪伴，呈现最美丽的幸福，直到永远。我都会把你像公主一样捧在我的手掌心上，好好照顾你、爱护你、很爱你。老婆，我爱你。这段感情那么坚持、那么努力的付出，今天终于有一个好的结果，恭喜你！我太开心了。没有，因为呱呱从我答应了到现在，然后他求婚也是第一个告诉我的，我很开心。还有影片第一个播我太害羞了吧？我真的很感动，曹操你要幸福啊！就是 happy 的 ending， 希望他未来幸福美满。是啊，好男人。我现在还有点惊魂未定啊，你应该直接说就好了。我差点就穿运动裤出来了。也谢谢这段时间，真的是对我就真的很照顾，那我觉得很安心。然后就是希望以后我们的日子能够，不管遇到什么事情啊，然后我们都能一起携手，一起度过每一个困难，然后每一个状况，然后让我们的未来更好。我觉得一辈子只有一次而已，所以为了这次的求婚啊，偷偷的跑到台北，然后去洽谈求婚的事情，然后偷偷的来看场地啊，然后来排舞，对啊，然后每次都骗你说要去找客户。这个求婚可以让你满意，然后可以让你感动，可以给你一辈子的回忆。黄正宪、许真，一定要幸福。